观众朋友您好，欢迎收看南部开讲，我是郭采燕。今天的在地旅行要带大家到嘉义县中埔乡，这里是前往阿里山之前必经的埔石山区乡村，不但有山区的自然景观，在地农特产也很丰富。中埔乡独特的八角造型谷仓现在成了农场形象，新造的园区不但保留了历史建物，以往储存米粮的谷仓现在成了行销农产的平台，也因为有现代音乐和展览的注入，让旧谷仓展现出了向心力。我们这个办公厅呢，它是号称全台湾最美的办公厅。这颗就是它是目前全世界最夯的洛梨品种，也是油脂最高，全世界所公认。看到这些年轻人能进来我们园区，我非常的开心，因为在这里他们可以看到谷仓有不一样的运用。中埔乡农创园区呢的谷仓群大概是五六十年代的建筑，占地约为1.1公顷，总共有16栋的谷仓。因为政府的离堰政策，还有因为农民的休耕转作之后呢，整个稻米的产量就渐渐减少了，因此我们这谷仓也慢慢的就荒废掉了。当初农会的规划是要把这边整个铲平，然后建置新的大楼，但是后来我们前总干事李碧云女士呢，觉得这边是中埔的一个历史的记忆，如果把它改建成大楼会有点浪费，而且这个记忆呢就消失掉了。因此我们提出了第一个创举，是把我们的京南办事处呢将其中一个谷仓结合在一起，做了一个新旧建筑的融合。我们这个办公厅呢，它是入选啊全国建筑设计奖前50大的建筑奖项，号称全台湾最美的办公厅。大家有看到我们的保留的原来的仓库的原貌，那我们把它用清水模的方式呢，来把它建造成一个金融机构。那大家可以看到我们有保持原来粮仓的那个概念，就是看到那个标线。当初大家存放仓库粮仓的时候呢，会把一袋一袋的稻米堆叠上来，那粮食局来清仓的时候呢，他会根据上面的标线计算说这个仓库里面呢总共有多少的那个稻米存放在这边。有一个凿洞的东西哈，它就是让我们这个粮仓里面呢，因为本来是粮仓，让它可以透气透光，让光线哈，然后更好，空气更流通，就是有一个绿建筑的概念。这个设计就是有一种老掌柜的氛围的设计哈，你要存款提款了哈，你就是可以来这边办理。大家看一下，我们走进谷仓农创园区呢，我们会看到一个非常不一样的建筑，就是我们的八角亭。八角亭它的意思，它本身就是有八个墙柱。为什么它的造型会有八角呢？第一个，它就是要有通风的效果。它的墙柱脚下面离地面都是有2-3公尺以上的高度，它为了防潮、防湿，然后呢防老鼠，因为谷仓嘛，就是老鼠会很多，所以会防老鼠。然后呢，里面的功用呢，它就是存放不同稻谷种子的地方，让它的那个种苗呢可以呢在一个很温控的环境里面呢，可以让农民呢隔一年可以使用到优质的那个种苗。这座谷仓呢民国52年就建制的，那目前台湾呢应该是保存最完整的，只有目前只有4座。它的入口处呢，就是会像一个八字形，好，然后呢配合里面的粮仓，然后呢它里面呢总共有6个那个隔间。大家看一下哈，它就是总共有1、2、3、4、5、6个不同的隔间，然后呢它里面呢每一个隔间就是放不同品种的那个稻作的种子。那我们呢哈，要把那个优良的种子取出来的时候呢，就是从这个出风口呢把它取出来，这个栅门可以开启的。我们每一座仓库呢都有它的记录，就是说呢，这个是以前的台湾粮食局的时候，每一个局仓它都标示它这个是第几号局仓。
就是啊，快木的那个碾米机器哈，这个叫做南宫拖郎哈。那个当初啊，那个碾米的时候呢，用这个臼齿的关系去把那个稻米啊哈，然后碾碎之后呢，用一个输送带输送到上面。那这台机器呢，它只可以制作成是糙米，到时候精米的部分呢，还要在另外一个机器再做。这个呢，稻米就是从这边倒下去之后呢，它这边不是有一个输送带吗？输送机，它是这样子一个凹槽的东西，这样子轮杠上去，然后输送到上面。它有一个筛网啊，哈，把那个杂质筛掉之后呢，再下来这个啊，哈，那个拖篮，好，然后呢把它碾外壳碾掉之后呢，再把它输送到上面去。它上面还有三层楼高。提一个计划，我们要把它做成六级产业，做一个稻米的博物馆。为什么会有这个朗朗公车？它是草皮做的环保，然后绿美化的一个公车。那是因为我们中埔乡农会在107年的时候呢，农会创立100周年。那我们呢，把这个公车呢，它的意义就是说，农会的这个100年呢，驶向另外一个百年的一个延续的感觉哈。大家可以到里面来看一下，那个公车还是有驾驶座，还有咖啡厅的地方。我们农会呢也替游客呢提供了一个亲子馆，让游客呢在逛园区的时候呢，或者在采买的时候呢，可以把小朋友放在这里啊哈，安心的去逛整个园区。你看不啦？弯弯刚去用那个空气那个高速枪喷一喷，去跟人家拿那个废轮胎喷一喷，然后呢去剪草坪，我们自己缝呢，全部都员工自己来的。哇！十八般武艺拢会向诶。我们提供了一个小农市集的地方呢，让我们的小农呢，他的产品呢可以地产地销，新鲜产地直送到这边哈，让我们的消费者可以买到新鲜又优质的农产品。这颗就是哈斯目前全世界最夯的洛里品种，也是优质最高，全世界所公认。它的营养价值也是全部洛里品种里面优质最高、最营养，在全台湾省。我们不一定要吃到进口，来我们嘉义县中埔乡就有哈斯酪梨，全世界最好的品质。它最主要跟我们台湾一般的酪梨最大区别就是它小颗，虽然长得丑，不怕你会爱上我。我身后这个呢是国际品牌的咖啡连锁店，那它呢跟我们农会合作哈，它就是保留着我们原始的那个散装稻谷堆叠的模式在里面。它现在呢就是一个哈国际品牌的咖啡厅，里面是网红打卡的一个好地方。那我们现在呢都有在跟在地的居民呢做一个地方创生的成果展，那也有在跟县府合作做一些针对青农的一些课程演讲，都有在我们的谷仓举办。另外也有跟艺文团体还有学校举办一些音乐会或者艺文特展。我觉得它给人家很轻松的样貌，就是因为它保留它以前的整个墙壁，它都没有更改，灯光它只有稍微做一些点缀这样子而已。特别是我们舞台呢，也是谷仓里面的，它让我们自己 DIY， 然后呢我们就把它搭建成一个比较像以前的那个下面那个站板，就是放米的那个地方。好，那这一个呢是一个比较薄的，但是呢它相对呢我们上去。舞台上去不会这样摇晃，所以我们选择把它放到最上面这样子。我一直觉得有一种历史的痕迹，然后特别是现在很流行我们老屋新创，那在嘉义也是，因为我们是木都，很多老屋呢正在创新，对，所以我有一个想法，就是以后如果我们可以到各个场域、各个老屋去演奏，会是很棒的事情，就会让大家觉得说我们进来好像有点像在户外一样。可是因为户外很吵杂，你到室内还是不一样，还是让大家的精神比较集中这样。
从我开始表演之后呢，我就开始在想说要怎么样可以让我们的表演进入大众的世界里面，就像我们去看电影，就像我们去唱 KTV， 有一天我们觉得想要抒压的时候，我们也可以到音乐厅去听演奏会。但是音乐厅呢会比较拘谨一点，因为他们红毯子啊比较这个进去都是比较封闭的，所以文创园区这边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地点，让我们大家觉得很放松。我希望听众朋友可以慢慢接受呢这样子的小型的音乐会，然后这种带入生活中的，然后你们也可以一起参与的这种音乐会，我觉得很棒。看到这些年轻人能进来我们园区，我非常的开心，因为在这里他们可以看到谷仓有不一样的运用，就像他们的未来的人生一样，他们的人生可能会有不一样的规划，那他在这里可以尽情的展出。今天我们在这边展示的是槟榔染，主要是由槟榔的种人去染出来的一些文创产品。好，我们是从体验然后走向产业的这个过程。咖啡色的部分是槟榔，其他的叶材都是取自于在地的植物，像树薯啦、蕨类之类的，都是中埔在地山区的植物这样子。那另外我们也有一些帽子的产品，像这个是墨水树去染出来的，这个也是墨水树的部分。墨水树也是废物再生的一个木材切割出来的一个染料，好，这是墨水树。这是小朋友的衣服，也是用槟榔去染出来的，我们把它制作成一个服装这样子。槟榔的固色还算不错，哎，就是在使用上要注意啦，好，就是说也不要日晒太久啊，用手洗，好，就它就不会很快就褪色这样子。那因为这边游客蛮多的，我们也希望说来自全台湾各地的游客能够来这边参观，然后看到这边的一个特色的产品。这是藤寮那个手工纸，60几年前哈，藤寮是造纸业很盛，后来就是因为工业的发达嘛，那些手工的造纸就没落了。那后来我们在藤寮那边有做了一些村史的调查，然后把那个他们手工的以前过去手工的产业的一些工具啦，一些他们的文化，把他们找出来，然后写了这本书叫《纸好不老》。这本是我们做那个文化部的地方创生2年的一个全记录，那这个里面有我们的一些青年回乡的一个过程，然后发展产业，还有就是青年创生基地的一个营造等等的一个过程。那整个我们把它编辑成了一本书，可以让未来以后要做地方创生的人可以参考。这是咱中部特有的特产，就是槟榔哦。槟榔树所留下来就是迄槟榔核啊吼，啊，这就是按你讲的，阿妈迄阵较常用的槟榔核啦。槟榔核就是讲以前都放在那个枕头上压平咧做过生的。中部这所在哦，所产的槟榔，规丛来讲，这浪费的东西，我们可以把它再生，用一些巧思，一个创意啊，把它做一些哦比较美术的一个艺术品。这个它本身哦，一本身伊的持久性哦，也在抗造久诶，5年以上的啦。槟榔核啊，哦落落了，我们去把它修剪之后，就是讲它本身有一个湿度，先把它晾干，晾干之后再压平。这个中间佫有歹的物件，伊会生菇嘛，哦，我们就要借那个日晒的，把它自然烘干，哦，然后再来就是去创作它的一个作品这样。像这个皮包类也是一样的，这个要在湿的时候塑形，不然带比较硬，你再塑形就不好塑。但是一律制作过程看漫长啊，要分工分好，比如说先缝之后给它稍微晾干一下，然后再去绘画比较好做，老一辈子的智慧已经很不错了。
所以我们中部这边的槟榔叶来讲，就是讲有一个所谓的再生商机，像这个，这个也是一个植物盒，它贴花上漆，啊，这嘛是植物盒啊，这来这是在放水果啊，食物也可以啊，就类似原住民饮食，比如用竹筒饭，我用槟榔虾来做啊。槟榔在我们接受的讯息里面都是负面的，对于健康是不好的。但是从这个地方创生做槟榔染的时候，我们去研究了一下槟榔，那它有它可用之处，它也可以是中药。那植物一定有它存在的理由，那槟榔我们又叫它陈呀。有的人是依赖它才足以活命，是经济来源。所以就写了这首《采呀长啊采呀长》，饲阮几地人。每天是有很多游客进来，那我们希望未来可以规划再把其他的谷仓慢慢的开发，让它这里变成一个我们中埔的一个农创基地，可以推广我们这里在地的农产品，还有让更多人了解我们中埔的农业历史。未来也会再结合在地的业者跟其他的创生业者，那希望把这个地方让更多人可以看到，让更多人可以了解我们中埔，那希望未来可以成为一个特别的行销的基地。采呀长啊采呀长，伴阮一世人。欢迎回到南部开讲。中埔乡除了有大面积的槟榔树，其实也有丰富的自然环境。早期也曾因造纸产业而享有盛名。长辈们因为偏乡交通和距离的关系，平日聚集不容易。但石弄社区的快乐学堂，在国立中正大学高龄跨域创新研究中心师生的策划带领之下，每个星期五成了长辈最期待的日子，也是青年世代融合发展出的快乐乡间角落。这里是中埔乡的石弄林场，那希望大家来这边呢，把这些小生命用影像记录带回家，就不要把它用手去抓回去。想看什么办法回来，有法度照顾咱家己真爱老人，因为伊那时时拢出去呀，我伫遮大汉的，算讲伊嘛拢看我大汉。好，这个山洞是通往藤寮的一个隧道。那这边呢，每天夏天大概三月左右，就会有一群大叶鼻蝠来这一边栖息。我们可以看到山洞的上方有一群黑黑的东西，这就是我们的大叶鼻蝠。他们到冬天的时候会往更高海拔的山上上去。只要来这边玩呢，我是建议大家可以来这边停一下，来欣赏一下我们台湾特有的大叶鼻蝠。大叶鼻蝠呢，大概每年三月的时候就会回到这个山洞栖息。那它大概在冬天的时候就会再往更高的海拔去迁移，去越冬。那刚刚我们有车过来，就有点惊扰到它，它现在发出尖锐的叫声。那我希望大家呢，如果来到藤寮这边呢，有机会的话，到这个山洞就可以停下来欣赏一下我们大叶鼻蝠的英姿。那记得千万欣赏就好了，千万不要去做惊扰或者那个用石头丢击他们的动作，不要去骚扰他们。哦，现在已经受到惊扰了，开始在振翅了。哦，它的粪便呢，在很多国家可能会拿来做肥料，哦，甚至底下会有一些蟑螂聚集啊，那个蟑螂也是很好的一些自然界的食物来源。还有些像那个马来西亚那边吧，他们的粪便甚至还是可以拿来外销的。这边目视看起来应该有将近200只吧。那现在是那个数量比较多的时候，一般我们在三月初的时候会比较少一点。哦，这个大叶鼻蝠我观察已经有大概10多年都在这边了。
那也希望说我们可以把这个环境照顾好了，希望让他们在我们台湾宝岛可以一直生生不息。那甚至包括旁边的岩壁啊，它可能会有一些油眼啊或者藻马之类的昆虫在这边啊，所以藤寮这边生态是非常丰富的。这里是中埔乡的石弄林场，之前乡公所有委托我们观光发展协会做生物资源调查，调查出来的物种有大概1800多种。那其实有一些物种没有办法调查得很详尽，我觉得这里的物种应该有超过2000种。那我们当初调查的有包括蓝腹鹇或者猫头鹰啊，像那个菱角鸮，一些比较稀奇的昆虫，还有大冠鸠这一类啊，当然还有一些也是这边比较少见的一些植物，蛇大概有7-8种吧。其实蛇不会主动攻击我们人类，都是我们侵犯它的领域啊，希望大家看到蛇不要就把它莫名其妙就把它打死啊。水底下这边就马口鱼，还有一些蜥蜴之类的。那当然蜥蜴的话，这边有至少3种以上，包括拉斯宁蜥蜴跟南乃蜥蜴，还有黄绿泽蜥。那这边的生物资源非常的丰富，包括蛙类有大概有14种以上。那希望大家来这边呢，啊，尽量善待这些小生命。那也在我们生活周遭呢，把这些小生命用影像记录带回家，千万不要把它用手去抓回去。我们现在这里呢，就是往石弄林场的入口。啊，这一边以前都是种一些相思树了，就是日据时代可能提炼跟樟树提炼樟脑油，或者用木材。那现在就已经年代久远了，变成一个混生的原始林的状态。像这个春不老叶子背面这一只毛茸茸的，它叫小白纹毒蛾。那我们在野外呢，看到毛茸茸的毛毛虫，就不要去碰它，因为它的毛啊会有一些毒素，碰到可能会让你发痒，甚至刺痛。来这边的花呢，也是我们中埔这边种植很多的一种植物，它叫野姜花。那它呢，一般我们这边就会把还没有开的这些花苞呢采摘下来，那把花蕊弄掉，可能晒干或者直接切片就可以炒蛋煮汤了。那我们这个野姜花呢，台语叫芽灰，是因为它有很特殊的香味，这个香味呢会吸引芽，就是蛾来这边采摘它的花蜜，所以台语叫芽灰。来，我们看一下这一边呢，有地上有开红色的花，这个以前叫做山奈，但是山奈呢是一种中药，后来呢我们把它证明了叫做台湾山姜。台湾山姜呢，它的花就从土这边长出来。那其实像刚刚讲的，有很多我们没有发现的东西就隐藏在细节里面。这只是台湾的青山瓜牛，那它跟一般的瓜牛，我们常看到的非洲大瓜牛比较不一样的是，非洲大瓜牛它有4只触角，眼睛是在触角的头顶两端。那这个呢，它的只有2只触角而已，眼睛就跟非洲大瓜牛不一样，眼睛是在触角的底部两端。而且呢，它停栖的时候，你可以看它栖息起来躲起来的时候呢，它这里有一个像我们吃小鸠的那个壳，那一般非洲大瓜牛是不会有这个壳的，因为它是比较属于原始的类型。好，它现在跑出来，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触角跟它的眼睛，其实长得非常的可爱。那这些小生命其实就在我们生活的周遭，那希望大家来到这边呢，可以就是慢活慢慢的欣赏，就像你在玩宝可梦一样，好，去把我们在台湾的这些小生命把它寻找出来，把它观察出来。那你可以看到触角底部有一个小小的眼睛，很小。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上面呢有一条像叶子但是尖尖立在那里，其实这是一只蛾宝宝，它叫做高桥氏比索蛾。那它的幼虫呢有点像把家搬着走了，有点像瓜牛的感觉，它会把一些植物的碎屑呢绕在自己身上缠着跟着走，起到保护的作用跟伪装的作用。那这也是我们刚刚看到的青山瓜牛。我们台中间有一段路哈，以前来过，走下去以后，哎，不对，又回去，然后又下来，来回好几趟。那这个告诉我们，人生就是这样，走错路要再走一次。没有，那我们就比较膨胀哈，自大的气可以减少一些，会比较谦虚一点。
我家以前有干妈店啦，有粗店啦，有剃头店啦，有面打，我做侪啊。哦，啊，这学校嘛，办所囡仔嘛，囡仔嘛做侪啊，遮食大针，以前遮嘿，上遮迄阵啊做兴盛的。可是到我长大后出去再回来，哇，全部都没落了。十年前回来的时候，他们就差不多70几岁，可是他们现在80几岁、90岁了，一起觉得啊，我本身在做长照，我就想说。我拢离外口照顾外口老人，啊，不如我想看什么办法回来有法度照顾咱家己真爱老人，因为囡仔是谁让出去呀？啊，我伫遮大汉嘞，算讲伊嘛拢看我大汉嘞。下面的那个社区的据点比阮早搬一年，所以我会下去问啊，问村长、问总干事说，要怎么办据点？主要是因为他资源特别少，然后需要我们帮忙这样。那本来是在石弄，可是因为石弄那个地方他已经有一点资源了，已经有一个结构已经还蛮完善的，那是这个地方都没有，所以才会进来这里协助的这样子。啊，我就那天当天就带陈玉锦教授上来看藤寮，刚好像是中午11点多吧，他上来都没有碰到任何一个人，就只有我跟他还有他的学生这样子。然后来老师说，你确定你们这里有住人吗？我说我确定有住人吗？我85，这有登记啊，会得啦。啊，这就较早拢在破这底下会多的啦。哦，阮一日破偌济单呢？啊，拢超像安尼遮大粒啦，啊，买新呀。安尼，我伫囡仔时代伫纸寮大汉，破破的，啊，拍一捆一捆，啊，一过冬天落用石灰来浸泡。就去咧泡，之后两个月了后吼，啊，不过洗一遍洗起来，丢清水，再过来浸浸无烂，啊，烂了起来才开始淡淡的落纸料吼，落润落迄个了，滴酒拢出来，啊，才开始落迄个砖，落硬砖出来，落硬砖啊，一个一个做。下去石洞真的是太远了，如果这里有个据点，他们愿意下来。所以我们当初的想法就只有这样，好，就唐陈玉锦老师啊，个野学生的挨家挨户就讲这一串，就这样子跑差不多3个月，只有70哦，就我们就几个就跑3个月。后来有一天，陈玉锦老师就跟我讲说：“美妇，这样子不行。”我说：“为什么？”伊讲：“你一定爱先开办，你爱先等他煮一顿午餐回家，大家长辈拢烤了啊。”啊，看到底有多少人？你如果不开办，我们就在这里跑，你经费永远进不来，因为上面没有看到。自助互助才能够公助，你自己的长辈要自己照顾。如果你自己没有起来的话，政府的资源不会进来啊。啊，所以我刚开始的时候，他们也没有经费，没有资源，所以我就先用我的学生，所以刚开始都是我的学生、我的朋友当志工这样子，先把那个活动先填满嘛。所以我就先带他们去外面参访，可是要开办抽球，明天要开办，今天完全都没有钱，我们就开始募款。那时候募款就是袁长树，还有我一个堂哥，我们三个第一次募款20000多，去买一些中古的炊具。啊，就这些基本盘，吃的，然后医疗。啊，这些就先解决，师资就这样子啊，就这样起来了。其实我们还是有很多偏乡社区需要我们去关怀的，这样。而且我觉得他们也需要自己独立站起来，这样。可以慢，可是不可以停，这样。可以经费少，可是要持续，这是我对他们的期许啊。然后帮他们成立一个协会，所以他们现在有个藤席共好协会了嘛。那有自己的组织，就可以自己去写计划，自己去争取预算这样子啊。因为这个地方，我也不希望它变成是一个什么那个观光风景区啊，然后很多游客进来。我觉得，我想这也未必是完全是居民他们自己想要的一个方向这样。因为毕竟它这是一个很淳朴、很安静的地方，可是因为它这也是一个很友善的一个社区这样。其实我觉得都会区人也很需要这样子很疗愈的一个空间，这样，所以我希望它是一个疗愈的社区，不一定只是对自己的子弟，也可以开放给外面的人，他愿意来这里短时间休憩的时候可以在这里这样，然后有一点点的收入可以打平
他们照顾老人所需要的一些基本的那些经费这样子。台湾超高龄社会要怎么因应？跨域的意思是说，它不可能单一来解决，也就是说，家庭也好，地方政府也好，中央政府也好，企业也好，他们各自都没办法解决，唯有靠着学术的力量串联大家来解决，才有办法。所以要跨域。那我们这个跨域呢，特别强调是轻盈共创。我们在轻盈共创的部分的话，那个执行的非常多，让双方的社区的人才还有长者来相互交流。那如果可以的话，就吸引他们来 long stay。像您现在这个位置藤寮，我们目前就在想，怎么样规划在这里呢，成一个long stay 的一个区域，啊，让他们可以体验一下农村生活、山间的一个生活，甚至于呢，有一些病痛、慢性疾病的部分啊，假设我们可以医疗人员的一个协助啊，其实在这里呢，也是一个很好的一个疗愈的地方。那我们这个的话，也是会做国际交流。我就用那个世代的那个融合社区的那个概念，那我们学校的生活实验室也是这样子的，我这里也是庆共创的生活实验室，这样偏向长辈的照顾不是只是长辈的事情，这样是需要年轻人不同世代人一起来投入这样子，所以我就是要把这个废弃的那个卫生室，因为这卫生室没有在使用，那可是这里需要一个空间，有一个开会或一个活动的空间，我让学生去取名字嘛，所以年轻学生他们就取 Young Stay， 年轻人可以停留在这里，然后呢停留在这里的人是可以 Stay Young， 其实是这样的期许。其实我们这里每一个点都有每一个点的命名，所以我们有快乐学堂、不老亭、青春 Young Stay， 然后我们有快乐逍遥，然后我们那边还有一个三好菜园，你好我好大家都好，然后长辈就说那音译听无啦，所以就是要换一个中文嘛，然后我想到中文青春的意思就是你在这里可以青春永驻。乡村里的长辈他们要的不多，其实他要的有些一点是这种人与人之间很基本的那种温暖，然后你对健康对于自己生活的一个期许这样。刚下来的时候，如果有什么活动要做什么，大家都很腼腆，大家都不敢。你呀，照个相，比较年长的，你叫他坐前面，就人家说海景一排，第一排，你叫他坐前面，他都不要，他跑到后面去，都甲诱导等下讲你姐姐，伊讲是啊，那我姐姐，我因为你年纪同大，你也姐姐，啊，他就不愿意。到现在大家很活泼，而且你一说要照相，像今天你们要来，你再讲叫几点到，大家准时到。快乐学堂的活动蛮多元的，有延缓失能失智的运动，还有我会请老师进来教他们做一些甜点点心，还有一些手作品、粉彩画啦，什么都有啊，还会教他们跳舞、唱歌，也曾经教他们泡咖啡，哎，什么煮咖啡，什么认识咖啡豆。老师都来教这款相，袂歹，哎，即一挂即吼，即前辈来个即吼，大家拢足欢喜，啊，都当讲故事啦，哦，啊是这个做运动啊，哇，大家都足欢喜个，啊，做工嘛讲拜五下先到，啊，无普通拢大多数拢一个底厝啊，啊，较无聊。哦，我来遮快乐，遮快乐个，一礼拜几台一工来遮很快乐，心情很好。都打成一片啦，都有足济个啦，袂晓讲咧，足济足济啦，嘿啊，一时叫我讲，我袂晓讲啦。石榕社区有两个据点，是因为地理位置的关系，我觉得是，身为石榕人真的是很幸福啊，我超爱我们的石榕，我每次都会讲说，我有超爱酒人，唔知是嫁袂出去是无，都会讲啊，我的超爱酒人，我离不开石榕这样子。人拢是会老啦，我只要敢叫，刚好心会转红，在就大家在这里共好共老，在一起生活就好了。所以愿景里没有什么愿景，如果说有愿景的话，就是出去的、出外的一些我们这里的子弟啦。如果真的有看到这个影片，温习广告耳塞，就是回来玩，回来看看公啊，现在我们的家乡是变什么款，还是安怎？有时候他们的阿公阿嬷长辈都还在这里，所以我都一直呼吁说，出外的游子能够多回来。
回到南部开讲，在80年代期间，槟榔是具有高经济价值的作物，有绿宝石之称，吸引了不少中埔乡的农民改种，也让中埔乡变成了种满槟榔树的地方。后来因为槟榔树对环境水土的影响，以及政府宣导嚼食槟榔会伤害健康等种种因素，让槟榔的需求量锐减，因此中埔乡农民近年来已经转型改种其他经济价值也很高的农作物。现在我们就来看农业转型后的中埔乡。石弄社区的特色就是热情、欢迎、喝冰又礼林，这个就是我们铁雕的一个架构。槟榔好像消费人口越来越少，准备备胎就是槟榔树下种一些果树啦。这个是咱的苦茶油的树。我这个是真正的是台湾中埔的原生种。为台北行到高雄，拢是要去农产品展示。所以把这里来自炒出到现在的。欢迎大家来到嘉义县中埔乡石弄社区。那石弄社区呢，在早期呢是一个务农的社区，主要的呢经济来源就是槟榔。那现在因为槟榔的需求下降，所以我们也慢慢呢在做一个农业转型。好，现在带大家来看我们怎么样的一个转型。这里就是石弄社区的团结门，那时候取这个团结门呢，就是希望我们整个石弄社区整个村落都能够团结一致，让这个石弄越来越好，越来越进步。石弄社区的一个社区规划坐在我们这个中山国小的墙壁，刚好在那个时候呢，这个围墙就是老旧剥落啊，所以我们透过社区规划哈啊，然后做这个铁雕，石定中山，弄声悠扬。我们这个铁雕呢哈，其实取它的谐音，但是它这是一只獾哦，一种动物，欢迎欢迎，喝冰又礼林啊。我们这里有一座山叫做鹰山。那鹰山这边有温泉啊，所以来这边可以吃饭，可以泡温泉。鹤龙寺是我们的社区的那个信仰中心啊，欢迎喝冰又，这个喝就是这个意思。好，欢迎喝冰又的您。接下来为什么会把这个槟榔放上去呢？我们希望社区所有的村民，包括小朋友呢，就是我们要饮水思源。我也是吃青芽饭大汉，槟榔就是槟榔青芽嘛，哈。啊，爸爸妈妈以前也都是做槟榔，把我们养长大的。好，好，接下来，这个就是苦茶油，也就是我讲的哈，这个我们槟榔农业的一个转型哈。那现在有很多农民呢，就种这个苦茶油，哈，这个油我们就取这个油的音。好，接下来这个栗呢，就是栗子啦。其实啊，栗子妈妈哈就在我们石弄社区，那也是目前我们的农业的一个转型。我们还有一个石弄林场，那现在石弄林场早期是归公所嘛，那现在整个就拉进西拉雅国家公园，游客来到那边可以享受呢一个不是很高海拔的一个森林浴。好，欢迎喝冰又礼林，这个就是我们整个这个铁雕的一个架构。我们这个铁雕呢，晚上会打灯，当灯光打下来的时候，整片墙就很漂亮。我是道地的石弄社区，在这边长大的哈，一甲子过了哈。那早期的石弄社区就整个都是务农的，那最主要呢就是种柳丁啊、葡萄柚啦之类的这一些果树。后来因为呢，我们整个应该在十大建设的一个左右那十几年嘛，那经济起飞的时候呢，槟榔的需求量好像就这样增加，而且价位一直在提升，所以在这个时候呢，农民渐渐的把这个葡萄柚啊、柳丁啊慢慢在做一个转了，就砍掉了，就种槟榔。那时候呢，做槟榔的都觉得说哇，都雄雄呢，按那一滴喝起来，一滴喝起来。那我的爸爸呢也是，所以整个社区来讲哈，应该讲拢是诶，食诶槟榔，碳槟榔钱大汉诶。
农民准备割槟啊，所以他会看它的高度啊，所以我们一节一节就是在伸缩它的高度。它这样挂了会去拱到吗？啊，你爱闪吗？你爱小可闪一下啊？系啊，这嘛真危险吼、哦。啊还好啦，习惯就好。这还挂长哈？这个、啊、四等半，四楼多吧？这个也分长短，这个分很多种。这个槟榔哈是中埔乡早期几十年前的一个主要的一个经济作物，所以几乎90%的这个农民都以槟榔为业。OK， 好厉害啊！好厉害！你靠后头，你是把它勾过来吗？啊、还是怎么样？利用三块掉下来，让它滑过来啊！哦，这就是青啊嘛。嘿，掉。啊，所以过来，恁得爱去一条一条甲掰落来吗？有专门的人在剪。大概这一块地割完了，就会再到大盘那边去。那大盘那边他们会分类，那怎么分类？有特白、有白的，还有红的。分类完了以后呢，就会有一票的那个农民啊开始剪，他们就会这样剪，这样剪。安尼加吼，嘛爱加好呢。你若加歹，迄条就了去啊，啊。剪这样一下，0.07元，所以我剪10000颗就可以赚到700块的工资啊！所以我们的长辈也都是会在这个农忙的时候去帮忙，也可以赚一点生活费用。安尼就好哎，这样是好的啊！如果是哦，安尼就不好啊，安得赶慢派去啊！啊，当然的话，我们是把这个降到最低嘛，这样不行出货，所以有的该在家给降。70几年应该就是槟榔价位的一个高峰期，80几年还好，90几年慢慢到现在100多年了，就慢慢下降，因为市场量多，然后呢消费者渐渐在下降嘛，因为基本上我们不鼓励嚼槟榔，像我自己家的孩子，我的家人我都叫他们不要吃的，因为槟榔第一点是不好看嘛，第二点好像也没有什么健康可言，而且因为电视也一直在广告嚼槟榔容易得到那个口腔癌嘛，所以整个需求其实在下降的，而且速度也相当的快啊。那现在呢，因为碍于经济的一个效应呢，所以农民呢渐渐在做一个转型。等一下带大家去看的就是有苦茶油的，还有就是有种黄金板栗的，栗子妈妈就在我们石弄社区。我就细汉做囡仔，我这么小就开始种栗子，种到现在，已经搬运车搬回来，全部弄一涂骹。啊，第二就是爱安尼分。这是中埔的特产黄金板栗，为什么叫黄金板栗？其实它有故事啦。这是较早一个农会遐总干事啊，叫迄个吴科长去，啊，阮就伫灶骹甲炒回家，啊，炒起来是规盘安尼，足金的种。伊讲啊，这类似黄金，所以就那一天就跟他取叫黄金板栗。为台北行到高雄，拢是要去农产品展示，所以把这个栗子炒出到现在这个，应该有一个哦。哎，哦，那个竹竿，跟它敲一下，跟它摇一摇，掉下来就是好的。它还没好，它就不会掉下来。阿爸那都用火烟啊，夹夹灯来煮，啊，开始背。其实栗子若好的时吼，伊当颜色开始转咖啡色，是代表它好了。啊，伊的基本结构也裂开，对不？啊，以前我拢是用安尼，这样跟它剪开，对不？嗯，在以前我们是这样子的，剪到头咖，嗯，这样裁，这个就是空包包，这个看着。现在有机械的啦，机器也帮我们把这个打开。哦，哇，就这样，我以前拢是这样采收的，这样挖出来。你在讲看啥物啦？当他先醒来困，醒来又困，没有啦，这个急不得啦。你既然是你就会先叫起擦掉啊。
来来这菜好啊，咱大家来吃咱中埔的黄金板栗。我们现在要介绍我们石龙的特产黄毛丹。以前我的阿公，那辈分他们都种槟榔嘛，他种槟榔，他换我爸爸种槟榔，槟榔好像消费人口越来越少，哦，啊，我们农民为求生计，准备备胎就是槟榔树下种一些果树啦，种一些比较有经济作物的农作物，选择好的品种，然后坏的品种就把它淘汰掉，还有那个功德，功德就是。只会开花不会生果，那个也是，就要把它锯掉，然后再重新嫁接一些好的品种这样子。告知剪把它剪起来，哦，这样比较安全和方便。哇，两根的啊！哇，超美的，怎么这么漂亮耶？看看看，看看看，这是乐趣啊！欢迎大家来中埔乡石龙村吃红毛丹。这个是咱的苦茶油的树，啊，成熟的时候呢，就是爱安尼慢落来，晒干的时候，它就会闭开，闭开扣伊种子，然后啪啪，啊，就是去吼迄个专业的榨油的那个机械这样子，那油就榨出来了。啊，苦茶油是它是一个很好的油，对身体、对胃各方面都很棒，还有它现在有研发可以治疗牙周病。这一片呢，你看原来也都是槟榔树，啊，现在就是我们的一个转型，所以它大部分就把槟榔树砍掉，所以全部种这个苦茶油，啊，其实转这个型是非常好的，而且这个油呢是非常的需求，人生必需品。那现在很多人很重视养生嘛，啊，所以接受率非常的高。这个海口的油就是野鸡跟两鸡两种嘛。啊，两种只啊，一片的，这是完全是野鸡的。啊，野鸡它产能很少，啊，不过吼，哦，它的那个品质吼，哦，比那个嫩鸡的给好足济。嫩鸡的是因为改良的，大量生产的。啊，这个可是很少，那个是完全原始种的。所以说，哦，它这个吃起来的话，哦，对身体的健康哦，可以说比那个嫩鸡的对啦，给好足济啦。苦茶籽。你爱晒干，晒干的时候它自己会裂开，啊，裂开之后我们就可以把它剥开，哦，啊，剥开之后这是一粒一粒，伊唔是规粒圆圆的，我这个是真正的是台湾中埔的原生种，不过这产能 是太低了，哦，你看你看每一颗拔出来，它都是唔是规粒圆公公，我你我外面买的它是整颗圆的，啊，这拢啊一粒一粒叫原生种的。啊，规粒圆的迄种的，多数都是拢伫迄个大量生产的改良过的嫩鸡的，啊，这个是野鸡的，它不一样。不过现在是量产的话是很少，现在以一般的话，像你要买这种野鸡的吼，一般都买不到了，你拢是家己在吃。可是你在闻跟吃的时候就可以吃得出来，因为吃会结足香的，啊，皮掉的时阵伊嘛结足香的，而且它出来的油吼，它是很金黄色的油。一般的话，那个嫩鸡的吼，伊的油会较清一撮，看起来较清一撮，颜色比较淡一点。你看，伊这就是安尼，伊的筋较嫩，就是会当安尼，哈，安尼调味落来，啊，它安尼的产量也较侪啦。你看这个果实就比较大，啊，比较大，当然它里面的那个种子就比较大，所以你压榨出来的油就会比较多。石龙社区的特色就是热情，问路什么我们都会很用心，跟你带，哇，给你带到足清楚，搁带到到位安尼，这就是石龙的特色，热情。我们的农业转型嘛，有人转型做咖啡。那台湾的道地的台湾咖啡哈，为什么它的价位会那么高？就是其实工资是很贵的，它这个成熟的时候。它不是一次全部采收，它等它红透了，慢慢采。那这个绿色的它不红就要等它红，所以人力工资是很凶的，所以整个它的经济成本就会比较高。
那我们为什么要喝台湾的咖啡？它一个好处就是说，我们这个是现成，是新鲜。那你进口的咖啡，也许就是有一些菌啊、霉菌，我们不知道。所以其实我们也一直在鼓励，为什么喝咖啡要喝道地的台湾咖啡，就是这个点。是整个咖啡树是红的时候，它是很漂亮的，所以它造景美观度也非常的好。来看这一棵哈，是在时任总统马英九的时候，他亲自来这边种的。那当时呢，他其实就是鼓励我们的那个青年创业啊，所以他亲自来这边种这一棵，所以这样已经有十几年了哈，非常的漂亮。啊，2009年种的，2019年我再来一次。我们这个咖啡豆是做有机的嘛，哈，然后你可以看到这个果实，哈，有的它就是有虫咬的，然后它咖啡的果实是什么味道？你们有尝试过吗？咖啡是甜的，嗯，很甜的，咖啡是甜的，嗯。哪里是苦的？是甜的，很甜呢。我唔过，黑吧，食袂起来对吧？嘿，啊，那个黏膜是甜的，那个黏膜是甜的。啊，其实咱做咖啡是迄个籽，哎呀，果实。哎，那个红的，如果不摘下来会会掉啊，掉下来，变成黑色的嘛？还变成干掉，然后就黑色掉下来，然后它下面又会冒出新的种子。那这个如果我们拿回去回家盆栽种，可以啊，可以啊，你也当灯一点去。真的，然后我们做有机栽培的话，就是从吃剩的就是我们吃，哦，所以它的产量会比一般他们有喷洒农药的还要少。哎，你把它采一米杯的那个咖啡果实，哈，然后你可以拿回去煮鸡汤，然后它就是变成一个咖啡的风味茶，增加甜味，对对，甜度可能是不一样的口味口感。口感不一样，好，我们回去煮。从今天的节目，我们看到了中埔乡为农业转型的努力，还有因为轻盈融合创造出关怀长辈的社区能量，推动着在地居民朝向更美好的生活前进。未来观众朋友们在往阿里山之前，不妨试着先到中埔乡稍作停留，感受这个仿佛世外桃源的幽静小镇不同的魅力。感谢您的收看，南部开讲，我们下周再会。